两年以后，我要娶明珠啦！迄个叶明珠哦，就是要认咱家的门哦，等我半年以后再讲。啊，不过我的心意绝对袂改变。伊甲建田两年之后，我甲我算袂记。我从来拢唔捌想过要伫你甲建立下之间做啥物选择。我嘛希望，等你当做会面对建田的感情，等两年约束时间来到，我就要向你求婚，不管哪阻挡，拢无可能拆穿咱两个。 礼拜一个拜个，暗时八点，但是生生世世。感谢像素王冠名播出。